好甜哦，好浓郁啊，哈哈，真是甜到会瞎掉那一种，可能要搭配汤圆一起吃吧。哟，大家早，今天是我们在普吉岛的第五天，今天我们的角色有点不一样啊 ，Gap， 今天我们是什么 ？PRC。哦，没错，今天 Gap 穿了我的裤子，根本就是我的兄弟嘛。咱的兄弟现在跟着我的兄弟去吃早餐，吃一间广式早茶。这间的卖点我想就是便宜吧，然后又可以吃到热热的食物，因为 Gap 说有些店是做好放在一旁冷掉了，不然就是那些包卖的皮太硬了。我们刚刚点了六道菜，然后一杯冻柠茶，这样才144铢，超级便宜的，估计这就是他们的卖点吧。刚刚我们回酒店 check out， 因为今天就要回曼谷了。现在 Gap 不是我的兄弟了，变成我老婆了，她换上美美的服装。今天也是炎热的一天啊，先去买一杯蛮厉害的泰奶。一杯冰凉的泰奶到手，这间奶味比较重，茶味比较少，我觉得还算蛮好喝的啦。 Gap 点的这杯是焦糖牛奶，没想到还有冰淇淋耶，也太豪华了吧，跟我的泰奶对比真的是天差地远了。 Gap 懂点哦。好吃吗？哦，好的好的。现在我们准备去一间炒冰店，司机开价200铢，我们觉得有点贵啊，才2.5公里而已。但刚刚司机说他一般外国人开价300铢，还好这时候 Gap 就发挥他的本土优势，差价杀到150，我们拒绝当盘子啊。好吃吗？有点太凉了，吃看看生鸡蛋冰淇淋。甜甜的，然后一点点的咸味，我觉得蛋黄味没有很重，然后它那个蒸鸡蛋碰到冰有点硬掉了，口感蛮扎实的，然后他们的蛋黄给的超多的，就一般的冰淇淋这样。来品尝一下他们的招牌炒冰淇淋，他们这冰淇淋外面还有一层脆皮，它外皮弄得很酥脆，然后配上里面的冰淇淋，就是甜甜咸咸的。它那外皮有用黄油啊，所以会有点咸味，甜甜咸咸又配上一点点酥脆的感觉，这口感很可以。大拇哥的，这间没有冷气，所以来吃的尽量吃快一点。我们才待5分钟吧，冰淇淋就融化了。这边附近没什么东西了，还有一个货柜市集，但那个市集5点才开，所以我们准备叫车回饭店拿行李。没想到轿车来了一台箱型车，这太高级了吧，这真的是140铢能叫到的车吗？我们来吃了冰淇淋花了70铢，车费290铢，这样我是不是算盘子啊？拿完行李后我们来吃爱玉，听说是普吉岛的特产，这间没办法内用，所以我们决定边走边吃普吉美食爱玉，吃一口。哦，完全不用咬，用舌头顶上颚就直接化掉了那一种，感觉比台湾的还好吃哎。这口感太猛了，然后再配上这个红水，它加了红水，甜甜的，非常消暑。刚刚我跟 Gap 说用舌头顶上颚就可以化掉了，他不相信，让他自己亲自体验一下，对吧？
在我们来到这间是新开的甜品店，主要是卖油条跟汤圆。我们点的是太奶汤圆，先喝一口太奶，好甜哦，好浓郁啊，真是甜到会瞎掉那一种，可能要搭配汤圆一起吃吧。嗯，芝麻口味的，芝麻味非常浓郁啊，口味不知道能不能换啊。我们四个口味都是黑芝麻的，但他们太奶是属于茶味比较重的，所以整体还是 OK 的。热腾腾刚出炉的油条，这个油条香味就够哦，而且看得出来他们那个油是新鲜的，完全没有什么油耗味。然后这个酱是炼乳跟香兰叶酱，我觉得炼乳应该比较甜，我们先吃香兰叶的。香兰味很重哎，然后这油条非常的酥脆，果然是刚炸好的，真的不错。再来吃个炼乳口味，炼乳蛮甜的，但就是很泰国啦，还是不错的。有请我的小厨娘帮忙展现她的武功，我们来 freestyle 一下，油条加泰奶。哦，吸满了泰奶的汤汁，咬下去直接爆出来，也是不错的选择。果然吃东西还是要发挥创意啊。油条单吃的话味道是咸的，比较符合我们台湾人的口味，单吃的话我觉得还蛮好吃的，不要沾任何酱的话我觉得台湾人会吃的比较习惯。它酒加在哪？这五天四夜一直吃一直喝，感觉都胖了，至少胖了5公斤吧。 Gap 有胖吗？有。你胖吗？哎，好了，接下来我们要准备回曼谷了。现在人在普吉岛机场了，吃一吃要准备回去了，就先这样咯，各位拜拜。